尝过不用卤水不用石膏也能做成的豆腐干吗？魅力江口即将播出，敬请收看。美丽中国行，生态乡村游，欢迎收看由新美集团为您特别呈现的节目。贵州铜仁的梵净山啊，得名于梵天净土，是贵州一座家喻户晓的名山。在这里，不仅能够见到各种奇特的地貌景观，还有国家级的珍稀动植物，更有热情好客的土家族在用他们古老的方式迎接远方的游客们。今天就让我们走进梵净山，开始西南神奇之旅吧。大家好，我是小峰。美丽中国乡村行这一站来到的是梵净山。那提起梵净山呢，大家都会想到这是我国著名的佛教圣地。其实这儿还是一个生态王国，在这里有着众多珍稀的动植物，还有守候大山深处的精灵。今天我们将换一个视角走进梵净山，感受这一方梵天净土。如诗如画的梵净山处于我国亚热带中心，原始生态保存完好，是地球同纬度上保存最好的绿洲之一。这里的森林覆盖率达95%以上，空气中氧含量高，是当之无愧的天然氧吧。久等了吧？今天小峰和我们的乡村体验员悠悠选择的上山路线风光秀丽，是户外徒步旅游常选的经典路线之一。来到梵净山啊，瀑布随处可见。在我眼前的这一座瀑布呢，虽然不大，但是听起来声音磅礴。这座瀑布就叫做观音瀑，非常的形象。我们近距离去看一看吧。大自然不仅造就了梵净山的奇异风光，就连这里随处可见的山水都充满了灵性。在明朝以前，梵净山作为古佛道场早已声名远播，眼前这座自然成荫的观音瀑布常会吸引游客驻足观赏。虽然我们离瀑布还有一定的距离，但是我能感觉到迎面而来的这种水量非常的充沛啊，直接打在身上了，都有点淋湿的感觉。在梵净山上，您除了能够感受山水带来的惬意以外，运气好的话，还能在这片幽深的丛林之中观赏到上千种珍稀的动植物资源。这里最有名的当属比大熊猫还要稀少的黔金丝猴了。梵净山是黔金丝猴的故乡，很多游客也都是奔着这个目的而来。我们在网上看到的就是有什么金丝猴那些哈，但是我们从那边一直爬到梯子上来的时候都没有看到一只猴子吧，感觉有点小失望嘛。我上来的时候看那个路边有那个照片，都照了很多啊，大概看了一下，但到现在没有看到一个。因为受天气、季节等自然条件的影响，要想看见野生的黔金丝猴是件非常困难的事情。那如果您来这里旅游，怎样才能见到这群守护大山的精灵呢？师傅您好。你好。你怎么砍树叶，这是干嘛呢？这我们拿喂金丝猴的。喂金丝猴？喂黔金丝猴。猴子还吃树叶吗？我以为只吃水果。水果只是那个朴素的那些。哦，也就是水果是他们的点心。对 对, 对，这个树叶是他们的主食。对对，这是樱桃叶，樱桃叶，还有这个木浆叶。哎，那为什么不能完全把叶子给它摘下来给它送去呢？他喜欢自己摘。其实我很希望能够在梵净山看到野生的黔金丝猴，但是我现在放心了，看到你在这儿，你肯定能够带我们找到黔金丝猴吧。可以可以。那您能现在就带我们去吗？行，那跟我来吧。好。在动物救助站里，我们终于一睹了这个国宝级动物的真面目。黔金丝猴又叫灰金丝猴，体型与川金丝猴差不多。从外表上看，川金丝猴的毛色比较鲜艳，而黔金丝猴毛色暗一些，它的尾巴也更长一些。它这个尾巴呢，又像那个牛尾巴，当地人就称这种黔金丝猴呢叫做牛尾猴。黔金丝猴以树叶、树皮和野果子为主要食物。为了给笼子里的这些黔金丝猴补充营养，
饲养员每天还会给他们喂定量的新鲜水果。定时跟定量，不能喂多也。定时定量，一天喂几餐呢？一天六餐，还有其他的水果和蔬菜。有那么远？悠悠，你是不是害怕呀？太可怕了，没这么近距离接触过这种猴。远看还好，但是近看它，其实还是蛮凶的。刚才獠牙有这么长，冲我们来以警示我们，不要进入它的地盘嘛。但是动物，我觉得人和动物还是其实是一样的，我们友善的对它，它肯定也会友善的对我们。对对对。在聊天中，我们得知，梵净山目前有700多只黔金丝猴。自然保护区成立30多年间，周边的居民都对金丝猴非常的爱护。如果发现了受伤的猴子，都会送到这里来医治，伤好后便会放归大自然。旅游小贴士：在动物救助站里，不仅为黔金丝猴提供培育、繁殖、救助等行为，也会定期开放，为游客们普及相关知识。游客来到古老的梵净山，不仅仅是因为这里有珍贵的动植物资源，它古老而又神奇的山体和变化万千的云海，成就了它独具魅力的自然景观。我从广西柳州来的。第一次来这边吗？今天是第二次了。第二次了。对，你们这太漂亮了，还有时候有机会又过来的。这边呢，就是说山的话，一般广西它是漂亮的，这比较特别。梵净山是黄河以南地区最古老的地质，距今已有10多亿年的历史。这里以前曾是一片汪洋大海，由于武陵古路的不断抬升，梵净山最后成为了武陵山脉的主峰，也形成了山顶千奇百怪的地形地貌。最引人入胜的是在海拔2200余米的崇山峻岭上凸起的一尊石柱，它被称作金顶，看上去雄奇险峻，让人胆战心惊呢。大家小心啊！哎，真的太陡峭了。这里呢，就是当地人称作天梯的地方。为什么叫天梯？我觉得它的这个山路啊，呈90度，所以行走是非常不方便的。但是我为了要看到最美丽的景色，我还是要决定挑战一下。游客只能利用两边的铁索，在不足一脚宽的石阶上爬行，这不仅是体能的考验，更是和自己胆量的一次较量。大自然的感觉非常好，融入一体了，非常的激动嘛，很险，觉得很值得，很值得来这一趟。站在金顶之上，远眺对面的山体，你会感慨这古老的地质留给人类的是无法想象的石头艺术。一眼望去，它们像蘑菇，像老鹰，像人物，像经书，形神兼备，令人叹绝。相传唐僧师徒西天取经时路过此地，由于山高，马脚被绊了一下，从马背上掉下来了几摞经书，于是形成了梵净山上的峰群，也就是当地人所说的万卷书。奇特的地质风貌也吸引了众多摄影爱好者前来采风。一个人的这个身心健康，就是说带着像是旅游又带摄影，就感受到这很不错，山很奇特优美。梵净山优美的自然景观是大自然对于我们的恩赐，而也正是因为当地人对于这份恩赐的珍惜和良好的保护意识，才使得梵净山这里的生态环境完好的保存了下来。旅游小贴士：由于山顶气温较低，天梯的攀爬难度较大，没有经验的登山爱好者和老人儿童不宜攀爬此山。除此以外，最佳的登山季节在每年的4月到9月。如果您想省时省力，可以选择先乘坐一段缆车，再徒步的方法到达山顶。山脚下还居住着很多少数民族村寨，在那里您可以领略到多姿多彩的民俗风情。今天我们要去的便是有着土家族第一村美誉的云社。云社寓意为云中的房舍，仙人居住的地方，实际上取源于土家语，意为猴子喝水的地方。少数民族一直都以热情好客闻名，土家族也不例外。那客人进寨门之前有何讲究呢？阿哥
愿把你放在心上，芝麻开门。土家族人喜欢用红线绑上红鸡蛋，编成吊坠饰品戴在客人的胸前，表达对客人吉祥发财的美好祝愿。再喝上一碗甜甜的土家米酒，顿时感受到了少数民族的真情厚谊。是自己家酿的吧？这个味道，是我们土家自己酿制的甜米酒，真的是特别的甘甜哦，自然的味道。云社已经有1000多年的历史了，全村400多户人家里，98%的村民都是杨氏后裔。这里的古民居却是各式各样，不拘一格。络绎不绝的游客也促进了云社村的旅游业，很多村民都在家里开启了农家乐，日子过得也是越来越红火。我们以前都是用耕地啊，就是种地这些来维持生活嘛，现在发展了旅游业，所以说我们这里的生活水平跟着提上来了。土家族人能歌善舞，尤其喜欢跳竹竿舞。跳竹竿舞时，两边各蹲三个人，每人双手平握竹竿的末端，有节奏有规律的碰击敲打。跳舞者在竹竿分合的瞬间，不但要敏捷的进退跳跃，而且要潇洒自如地做出各种优美的动作。欢快的节奏也吸引了众多游客一试身手。小峰，你知道他们跳的是什么吗？是竹竿舞啊，但是我不会跳。但是我看他们这样跳的时候，感觉挺难的，一不小心脚就会卡住了。有没有人可以教一教我们啊？肯定，这个问题就要交给我们阿哥阿妹了。跳竹竿舞啊，最重要的就是要掌握好节奏，如果不熟练或者胆怯，就会被竹竿夹住，引来游客的哄笑哦。什么感受？现在挺累的。挺累的。等一会儿还有没有信心跳好啊？把它跳过去。一定要跳过去啊。对。好，加油。也想让我的家人来感受一下这种土家人的那种热情。竹竿舞来源于土家族的劳作生活，有庆祝五谷丰登、祝愿来年有更好收成的寓意。现在的竹竿舞已经演变成了他们的一种健身运动，也是云社里最富有特色的旅游互动项目。旅游小贴士：喜欢土家文化的游客们还可以买上一块土家蜡染作为纪念品带走，价钱在几十元到上百元不等。除此以外，游客们还能在这里听土王唱祈福歌，接受土王的祝福。来到了江口，有一道美食如果不去品尝一下的话呢，是非常遗憾的。这道美食呢，就是江口的斗笠豆腐干。你看，真的是非常有意思啊！我看这个大斗笠上面挂的全是这种小薄片儿，这种情况我还是第一次见到。那你知道为什么吗？我不知道。我也不知道为什么。看前面那一家店，好像围了很多的人，我们过去问问吧。走。这里的豆腐干看上去晾晒的方法很独特，每一个大斗笠上面都铺满了薄如蝉翼、晶莹剔透的江口豆腐干。听说呀，这种小吃迄今为止已有100余年的历史了，它以其美味的口感和传统的制作工艺成为当地的一绝。从磨豆子到制成豆浆，再压成豆腐晾晒成干，它的制作工艺有什么不同？这晒出来的豆腐干味道又有什么特别之处吗？大叔告诉我，做斗笠豆腐还有一个最重要的点是什么呢？就是这个龙井的水，我们必须要这个水才能做得出这种铁色的味道。龙井水啊，引自回龙寺的响水洞，井水甘甜可口，用它做出来的豆腐更是细腻绵软。不管你再下很大的雨，再干，哎，你干个一年半再不下雨，它这个水仍然一点不会改变的。有了泉水做材料，剩下的就要凭借罗大叔的祖传手艺了。泡好的黄豆在机器的轰鸣下瞬间变成了乳白色的豆浆，随着罗大叔的每一下搅动，都有一股诱人的香味扑鼻而来。那为什么要搅它呢？让它那个渣子沉淀下去不就好了吗？哎，用水把它搅均匀行吗？罗大叔坚信祖辈儿传下来的每道工序绝不能有半点马虎，这是对食物的精心制作，确保了到达食客嘴里的是最美妙的乡村美食。
经过滤浆、煮浆，就到了点浆。揭开盖子，一股浓浓的豆香味立刻飘散开来，弥漫了整个房间。点浆用的可是他们的祖传秘方，这也是调制浆口豆腐味道的一个关键技术。哦，好酸啊！他说这是什么？酸汤。酸汤，这个酸汤是做什么用的？来点豆腐啊。点豆腐一般用卤水嘛，为什么做这个豆腐干要用酸汤点？用这个酸汤点的呢，它这个又这个原汁原味，吃起来很有味道。酸汤就是每次点浆时把豆腐上面多余的水分储存下来，待自然发酵后再重复使用。在酸汤的调配下，豆浆如凝脂般结成奇妙的豆花，看上去就让人垂涎欲滴。现在开始压豆腐了吗？这压多久呢？压三个小时。经过卢大叔的双手，一堆豆粒儿转化成了一块干香沁鼻的豆腐，既保留了豆子的原味，又混合着龙井水的清香，好似提炼了其中的精华，让人感觉这既是一种饮食文化，更是一种视觉的享受。如何将卤好的豆腐块切成薄片，这就要考验切豆腐人的刀工了。可以看见我的刀口，你看，就可以掌握它的厚薄。对，你可以掌握，你可以掌握厚薄，前面后面哪个地方该下去一点，该上来或者什么地方该用力，好操作一点。竖着切根本看不清，也不可能切得这么薄。将豆腐切得如此之薄是件费时又耗力的工作，这样做的原因到底在哪里呢？以前这个是按片儿来算的，就是一百片多少钱这样算。所以切得越薄，卖的片数就越多。切得越薄，你的利润就越多。所以以前是往薄了切，现在呢就按重量算了。没想到这赚钱的想法却歪打正着。薄薄的豆腐干不仅更容易晾晒，又形成了另外一种口感。有的人都要吃厚，有的人都要吃薄，有这个想法。个人的爱好。我是第一次看见还可以把豆腐切这么薄。刚才我数了一下，有60多片，那乘以二的话就是120-130片。对对，这么一个小方块就能切出这么多，刀工真是了得。薄薄的豆腐片放在斗笠上，悬挂在通风处，金黄油亮的豆腐干里又浸透了一层阳光的味道，放眼望去更像是一把把撑开的大花伞。这豆腐干确实很特别，我觉得本身制作就很特别。以前豆腐都听说豆腐是很脆很面的，但这个豆腐吃起来很有韧性。您是哪个？我就是本地的人。本地人？对，我经常吃。因为它吃起来这个很香的。愈吃愈香。豆腐干的制作流程可以简单的分为磨浆、滤浆、煮浆、点浆、上浆、切块、过卤、切片、晾晒等9道工序，从而制成色香味俱全的浆口斗笠豆腐干。浆口豆腐干已经由传统小吃变成了整条街吸引游客的法宝，在街上任意一家店里都可以买到美味可口的正宗浆口豆腐干。它除了可以直接食用外，还可以配上肉丝，通过油炸或煎炒变成一道家常菜肴。旅游小贴士：游客来浆口旅游，除了能够品尝到传统小吃豆腐干以外，也可以到农家院里去品尝一下清香鲜嫩的毛毛豆和清凉可口的鸭脚板。在群山环抱之中，我们这次浆口之行马上就要结束了。来到浆口，给我留下深刻印象的是这儿的山和这儿的人。大山赋予了他们乐观、开朗、豁达的性格。在这里，我们不仅可以领略到独具黔东特色的民俗风情，还可以感受到放飞心灵的惬意。美丽中国行生态乡村游，我们继续前行。从铜仁市区出发呢，坐1个小时的长途汽车就可以到达浆口县城。梵净山距离浆口县城大概是20分钟左右的车程。
梵净山四季分明，除了眼下冬天可以赏雪景外，还可以春观花海，夏望云雾，秋赏植被。喜爱摄影的游客可以根据不同的季节安排行程，拍摄到最美的风景。好了，今天节目就到这里了，下期节目我们不见不散。一险，悬崖绝壁五千道，纤夫们如何在生死一线中来回穿梭？一美，普通蜡烛如何能做到富丽堂皇、薄如蝉翼？一味，花鸟虫鱼千姿百态，字画如何做进美食之中？美丽中国思南寻奇之旅，敬请收看。